而菩萨强化为作因缘，名有安之。众生不知道，要主动祈请圣贤来教导大家。那菩萨呢，他自己勉强变化一个身相，来到这个人的身边，用善巧方便影响这个人的心，改变他的想法，到最后呢，让他对佛法也产生一个好感，愿意来慢慢学习了。这第一个原因。第二个呢，是说所化众生虽有道机，无其要欲，不知求胜，名为不请。菩萨随机而为强化，名有安之。这个很可能在说我们呢。这什么意思呢？就说一类的众生哦，他过去生中有学过佛法，但是呢，那个善根呢不够深厚，也就是他阿赖耶识里面的种子呢并不多，是有，但是不是很多。可是这个时候，菩萨呢也是主动来到他的身边，尽量呢把这个众生阿赖耶识里面的佛种子、引发出来，逐步的提升他的境界。所以哦，有善知识，有真正的同参道友在我们身边，循循善诱，给我们天天上课，来引导我们修学佛法，我们真的要很感恩呐。我们可要知道，善知识可不是永远都住在一个地方啊。你看闲工老上是不是？他住在南阳，也不是住112年了。也只是一段姻缘在那个地方，可是这个112年也是怎么样呢？像经上所说的，石火电光一弹指就过去了，我们要好好珍惜。下面就提到要护佛种性了。受持如来甚深法章，护佛种性，常始不绝。下面再解释，受持如来甚深法章，此有二解，有两个解释。第一个，净影疏曰，明就是说明，明修圣解如来藏性，是如来甚深法章，暗藏基础，明现己心，故曰受持。这个标准高啊，这是说以明心见性为受持甚深法藏。明修圣解，也就是禅宗所讲的明心见性。明呢是智慧现前，怎么才能够让我们的智慧现前呢？必须要把这个迷惑全都放下。怎么才能够帮助我们放下迷惑呢？那就一定要深入经藏，要锲而不舍的天天来读，天天来听，到最后入了境界了，这个境界不是一般的境界，是如来藏。如来藏心就是经中所说的理心不乱，中门所讲的明心见性，教下所说的大开元界。所以哪一天我们大家也能够明心见性，大彻大悟，那就好了。您就怎么样呢？您就圣解如来藏啊。到时候啊，您对于佛的境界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。不过我们现在要不要求要做到这一点呢？我们现在目的不是在这儿，我们的目的是什么呢？可以去极乐世界，这个是我们当务之急首先要做的。至于圣解如来藏性呢，是我们到达极乐世界之后全部通达。所以我们是分两个阶段，第一个阶段就是要升到极乐国土，这是当务之急呀。因此呢，
弥陀经上所说的一心不乱，这是如来甚深法藏。暗障既除，这个暗是说无明，障是业障，这是把无明业障放下了。除就是放下断掉的意思。明现己心，明就是明了明白，现在自己心中，故曰受持。受持什么呢？受持如来甚深法藏。接着是念老所讲的，这是总结了，是以明心为受持甚深法藏。您能够明心，其实就怎么样呢？就见性。见性也叫做明心。我们中国儒家四书里面的大学，你看一开头就讲什么呢？明明德。其实那个明明德是什么？就是中文所讲的明心见性。那个明德的人，他的大慈大悲啊，肯定是发出来的，自然就流露出来。从哪里看得出他流露出来呢？他能够做到清明。清明就是无缘大慈，同体大悲。我们现在对于别人有没有做到清明啊？哎呀，说句不该讲的话，我们连自己一家几口人都不能够完全做到清明啊。哪个人跟我缘分好的，我就对他好一点，哪个跟我缘分差的，哼，我就不理他。所以有时候我们看那些同修的小孩啊，就不说是谁了，他就跟悟生讲，我那个兄弟呀、啊，怎么就说一大堆不该讲的话，就批评他的兄弟嘛。悟生看他发牢骚啊，就跟他说一下，就说他既然是你兄弟，那你是哥哥，就代表什么意思呢？你要有而安之啊，是不是？不就这里所讲的吗？你要帮助他吗？你是老大吗？那老大当然要帮助弟弟了。弟弟比你出生的晚，比你学的少，你知道的多，你当然要提携他一下嘛。可不能因为说 他有烦恼，他有习气，他心里想，你就排斥他啊、批评他，这样不好。虽然说了这些话，不晓得他也听懂了没有。总而言之呢，我们应该要扩大心量。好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呢，即闻持三世一切如来法藏也。法是佛法，法藏呢就是指的经典。多闻归一闻，一闻即是闻其名号。真解这个说法，就把它呢回归到净土了。三世如来所说的一切法，所修的一切法，所证的一切法，到最后怎么样呢？通通都归到西方净土。多闻归一闻，一切法归到一法。